帮你恭贺新喜系列提前给大家拜个早年了，红红火火，手里提着一个小灯笼，春节家家户户都会挂着寓意团圆的灯笼，营造喜庆的气氛。竹报平安，这个头发是很梦幻的颜色，头发上还别着小兔子发卡。这款是吉祥如意，橘色的头发配了橘色衣服，上下呼应，手里还拿着小果子。这个头套更具有节日特色了，五谷丰登，它带来的祝福寓意着我们来年粮食可以大丰收。阖家安康，以粉红色为主的小女孩头上顶着可爱的兔耳朵，带着希望大家平安健康的祝福。不愧是财源滚滚，头上就戴着财神爷的帽子，红红火火的配色好像我们的节日一样热热闹闹。五福临门，非常中式宫廷感的穿着，手里举着我们节日里最重要的元素福。大吉大利，颜色以红色金色为主，都是节日的专属颜色，看上去非常讨喜。团团圆圆，身上是个黑白配色的小礼服，头上有不同口味的元宵作为装饰。金玉满堂的样子像个小格格，领子是中式的盘扣，底下的裙子就像一朵红色牡丹花一样富贵。前程似锦的衣着很有过年的感觉，头上的虎头帽子是非常典型的中国童帽样式，是连年有余，头上的鲤鱼帽很有特色，裙子像荷花一样由花瓣组成。哇，节节高升，把你装扮成狮子的样子为节日助兴，希望大家新的一年都可以节节高升。